加拿大逐渐转凉了，家里有暖炉的小伙伴也都要准备使用暖炉了。今天就跟大家介绍几个自己保养暖炉的方法，可以有效延长暖炉使用寿命。1、及时更换过滤网，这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因为暖炉平时会吸积灰尘、绒毛等杂物产生堵塞，从而让暖炉功率过高、过夜，甚至损害电机。所以及时更换过滤网，不仅有利空气的流通，还能维护空调健康。2、定期清洁管道。定期的管道清洁不但可以将管道内的脏东西都清理干净，还可以防止空气流速过慢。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不但会减少空气流量，影响使用效果，而且也会让管道中的灰尘细菌进入室内空气。3、使用智能温控器。智能温控器可以很好的检测暖炉的运行状态。长时间使用暖炉不但会让暖炉超负荷，而且费电费能源，但温控器可以很好的感知并自动设置调节温度，可以帮助大家节省能源账单。其实延长暖炉使用寿命非常重要的就是爱护使用，定期检查，建议大家定期维护保养，这样才可以将暖炉的工作效率发挥至最大，并且延长使用寿命。如果自己不方便或者不会清理维护的小伙伴，也可以找专业师傅进行维护保养哦。